另外，沙巴拿堵则发生拖格罗里失控坠入山沟的意外，司机受困12个小时后安全脱困。这起意外发生在昨天早上7点，司机当时独自一人从斗湖前往拿堵，罗里上则是载有41.2吨。重的肥料，不料途经靠近丹农谷的路段时失控打滑坠入30米深的山沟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搜救队必须攀爬下山谷救人，地势非常陡峭，搜救行动也一度中断，因为必须等候来自250公里外的起重机协助救援。整个救援过程，伤者被迫服用止痛药。搜救行动在傍晚6点40分结束，伤者被移出时意识清醒，过后送往医院治疗。